在写骑车的迷人之处的时候，忘记提到一点，就是你会认识很多志同道合、喜欢骑车的朋友。这些人来自百工百业，过去我们彼此不认识，因为骑车这件事，创造了让我们相似的缘分。今天我就要和这群陌生人来趟期待已久的旅行，我称之为一群疯子的拜拜之旅。为什么下这样的标题？首先行程规划出来后，仔细看了一下，总里程最少500公里，从台北到南投的指南宫还要当日来回，这不是疯子，什么叫疯子？我知道正在看影片的你们，而且是认识的，这时候一定在碎碎念说，跟你比的话，你才是疯子吧？我知道，所以我参加的。再来就是将近30台车报名，近40人的参与，大部分都是彼此不认识的陌生人。这么多车，这么多人，这么远的路程，除了疯子，我找不到更适合的称呼了。这次大部分报名的车友都住台北，所以他们先在台北港集合，然后一路走西滨南下到大潭火力发电厂汇合。住中立的我，6点出头就出发啦。春天的早晨还有些许的凉意，天空万里无云，太阳微微升起，合宜舒适的天气，非常适合骑车旅行。假日清晨的道路上没有繁忙的车潮，更为今天的旅程提供了一个美好的开始。顺着过往的习惯，只要跟朋友一起骑车，一定会在集合前先加一次油，避免多花时间加油成为拖油瓶。毕竟要跟着团体前进，当然会有许多要注意的事项和细节。如果有机会的话，再来分享之前和大家出去的经验。骑上66快速道路，眼前的景象真的会让郁闷的心情整个打开。笔直宽敞的道路，一旁绿油油的稻田，蔚蓝的天空，加上远方几朵白云，跟随着前方一望无际的公路，还有因为后面阳光照射的阴影，一路陪伴前行。此情此景加上微风徐徐，相信其他交通工具是很难体验这种豁然开朗的舒心。到了集合地点，稍微整理一下，等待台北的朋友下来。很快的，全员到齐，就正式出发啦！沿着西滨一路南下。If it moves, gotta grab it. Fuse like a magnet. Lose, won't have it till I'm doomed in a casket. I ain't playing, got a weird mind. If you work 8 hours, I'ma work 9. If the shit tastes sour, you should taste mine. I'ma stay in power for a long time. Get up, nah, I ain't a quitter. Toss me the ball, I'm a really big hitter. Big picture, I'm a straight killer. Rising the song to the highest bidder. Got juice, got gas, I'ma move fast. New shoes, new tracks, like who's that? I'm new, come back, better than last. Yeah, it's a new me, never gonna look back. Never gonna look back. Cause damn, I was built to last. You move slow. 大家先在南寮的加油站加满油，然后又继续往南前进，经过了苗栗、台中。很快的，我们就来到位在彰化的莱尔富彰县沿海店。彰化真的好热，稍作休息就继续启程，
然而就在出发的当下发生了一件事，同团成员的车过不了电，这时候就可以展现团体出游的好处了，马上就有人帮忙拆车看电瓶，而我们也很幸运的旁边就有间车行，店家直接帮忙叫电池，所以我们一行人就放心的先出发到下个目的地，俗称泡面土地公的石龙宫。石龙宫以供奉土地公而闻名，特别是其独特的泡面供奉传统。相传这一习俗起源于早年六合彩盛行时期，当时信徒半夜来求名牌，由于庙址偏僻，附近没有食物，因此开始用泡面作为供品，庙方将信徒赠送的泡面免费提供给来访的香客享用，形成了独特的文化特色。顺着76快速道路，路宽笔直，又是封闭型道路，多么安全的一条路啊！然而因为奇怪的法规，红黄牌必须在八卦山隧道前一个交流道下，下了交流道后的平面道路有比较安全。更别说还要行经蜿蜒狭小的山路才能来到石龙宫。不过好像今年六月红黄牌就可以骑八卦山隧道了，有确定的消息欢迎下面留言。参拜完石龙宫后，用晚餐就来到今天最重要的目的地指南宫。指南宫已经有200多年历史，因为土地公借发财金给信众而享有盛名。据说向土地公借钱来投资都会赚钱，来年再还钱。后来这项传闻日久成习，来自各地的信众日益增加。离开指南宫后，我们先到附近的地震博物馆拍照留念，顺便讨论等下回家的路程。就这样，一起完成这趟疯狂的旅程。回到家已经接近晚上10点，这个时候只能用行尸走肉来形容，头痛、脖子酸、肩膀僵硬、背痛、腰酸、手麻、脚酸、屁股痛。就算已经回来第二天了，还是头痛欲裂。你现在问我要再一次吗？我一定跟你说滚。但是在整理资料的时候，看着沿路的影片和照片，就会勾起当下的回忆，然后身体复原后又会再一次犯贱的说走啊，冲啦。身体的疲惫会复原，但每次的旅程却无法重来。多年后或许就地重游，但人事时地物都有所不同，得到的体验和心境也会有所差异。
这些照片后，还是想说出那句话：走吧，一起骑车吧。